真侪民众拢会去离岛畅水、浸温泉哦，无真侪拢知影，伊在政治环拢关伫离岛。有文书工作者是认为，离岛有真多元的人文甲自然的资源，是有够资格来争做世界文化遗产。美丽桑澳岛、影洞和丰富的海洋生态，侪人拢介意的火烧岛，一年就有超过30万观光客。国家人权博物馆表示，有超过一半游客拢会去白色恐怖绿岛纪念园区参观。咱把绿岛园区定位叫做人民记忆的岛屿监狱，就是因为这个监狱，特别是50年代新生混得处。这个监狱的这段历史，和绿岛居民的关系足密切。对1911年日本统治时期，绿岛就有关游民和歹人的收容所；白色恐怖时期有关政治犯的新生训导处。到了1970年代，有关1000专案落埋绿岛监粉监狱。到大也有几仔十人伫咧绿岛监狱服刑。丰富的岛屿监狱会当安怎保存？文书工作者认为，咱有够格通向世界文化遗产的标准来发展。所谓软体。软体包括这个历史发生什么代志，啊，离岛这种所在，甲人的关系，甲大自然的关系，甲海的关系，这拢会变做你这个空间的具体来。所以我们当然很期待，但我也认为有可能，就是说，虽然我们未必能够真正成为世界文化遗产，但是我们有办法成为符合世界文化遗产规格的这样的一个重要景点。台湾虽然是联合国的会员国，不过若要像记录犹太人大屠杀的 Poland Auschwitz 集中营，真做世界文化遗产，建立完整的岛屿历史、地理和生态资料以外，绿岛也得爱克服当地的交通问题。咱绿岛的观光业淡旺季差很多，台东县政府甲航港局你要定一个，若是唔是台风发布台风，你上无。那正常像这种船啊，网风高起来，你搁10斤嘛，介好使的啦。去年台湾的国家人权博物馆和国际人权博物馆联名选做是亚太分会，另外一个分会是伫咧拉丁美洲。未来国家人权博物馆也望透过这个平台，结合考古和生态文化，一步一步走向国际，让火烧岛年久过深的家国文化有机会伫咧人权外交发挥作用。记者阿敏珍、夏桂林台东报道。